没见，完全看不见。徒步是大概要持续多久？这个呢，就是死马壁上的这个大王花了。哎呀，好像木耳，好好吃，好好吃。鱼票可以理解成鱼泡，那鱼泡不是花椒吗？上山来好好的，下山就变成跟鬼一样了。在山上很可怕。那鱼哦。大家好，我是文文。我们现在在马来西亚的亚庇，今天要继续我们昨天未完成的大王花摩托车旅程。那在亚庇有2个地方能看到大王花，一个是神山的居民家里面，然后还有一个什么？居民家里面？对，居民家里面，还有一个就是我们今天要去的莱福斯大王花基地了。但是我们这里离那边有点远，就现在是半下雨半不下雨的状态。我们要豪赌一把，现在骑上我们的小摩托 ，Go Go Go， 开始摩旅。哇，雨下挺大的。那你就躲个雨呗。现在怎么办？这是去还是不去？躲。这个雨骑不了，要等它停了才能骑。现在回到我们这里在增城落汤鸡了。现在豪赌失败，明天再来。现在是早上9点钟，我们先去嘉雅街最火的那个乐沙店吃一下。嘉雅街不要再让我们失望了。个人口味，个人口味，就是没有吃到好吃的。走啦！骑摩托车会很狼狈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刚刚只有开早上跟中午。等候领座。现在是早上的9点15分，一份茶室好多人啊，不过不用等位。哇塞！哎，它的乐沙跟乐沙丸有什么区别？乐沙丸说明它里面的东西更多呀。好像是虾不一样，这个老虎虾，这个是普通的虾。怎么可能是老虎？这么大不是？黑虎虾。这老虎虾那23不是太佛心了。它这边上菜非常的快，因为人很多。点了一个乐沙丸，还点了一个加椰面包。它这边加椰面包套餐好像很少那种有鸡蛋的套餐，都是单点的。在马来西亚呢，乐沙因为地理位置不同，它有很大的区别。像我们吃过槟城的乐沙，它是酸辣鱼汤底的，然后柔佛的特沙它是咖喱椰浆汤底的，就不知道沙巴亚庇的这个乐沙是什么汤底，看上去是那种浓浓的，也是有椰奶的汤底。哇，非常浓，它有一点微微的辣，它是咖喱汤底，它的椰奶味也是只给的。第2口它不是微微的辣了，它是辣，它有点像冬阴功，但是是更奶一点的冬阴功。它给了3只这个虾，而且是开过边的。它这虾给的真的是有点大，哇，这里面有膏哎。虾怎么弹牙？这虾很新鲜，很弹牙，很 Q 弹。你看。只有新鲜的虾才可以这样子。米粉比较滑，它这个粉是细米粉，吃起来有点类似于越南河粉的感觉。我刚刚看到有个小青柠哎，被我搞到哪里去了？错误吃法，应该要先把青柠给挤进去。它这里面有放鸡蛋丝，我记得沙拉越的乐沙就是有放鸡蛋丝的。然后这个肉户泡是切碎的鸡丝。放了柑橘，它就有酸酸的柑橘香啊，味道就更丰富。你喝一口，不会说那种很腻的感觉，因为它是辣的跟酸的，所以刚好把腻的那个感觉中和了。我有刻板印象。一开始我也有刻板印象，我就觉得非常腻，应该喝完很奶很腻。我觉得这个乐沙是好吃的，但是我会更喜欢槟城的亚阿桑乐沙。Assam Laksa， 因为槟城那个更合我口味，酸酸辣辣。这一家就是说，你觉得在嘉雅街算不算好吃？我觉得算了吧。算，这个真的算好吃了。我们是第一次在嘉雅街吃到好吃。没有原茶室其实也可以、啊。原茶室好。还有那个亚宴也是挺好吃的。亚宴不是在嘉雅街吃的。隔壁就有一家亚宴。但是我们不是在嘉雅街吃。我们是在那个商场里吃的。那个肉骨茶真的是，赶紧去巴生进修过一下。刚点了一杯酸涩拉茶，这下面是奶，然后上面是拉茶。哦。好喝好喝，就是很正宗的拉茶。我觉得印度人做这个奶茶挺好喝的。我觉得所有印度菜都很好吃。我觉得如果喜欢吃印度菜的，又怕去印度吃不太卫生的，可以在马来西亚吃，干净卫生。最佳选择。泰国也很多了。这个怡芬茶室是40多年的老店，算是亚庇必打卡的乐沙。不过昨天看评价，很多人周2、周3跑过来，结果他是休息的。休息2天啊，一周啊。连着休息2天。我刚一开始喝第1口的时候，
它虽然是咖喱汤底哈，但我也有喝出花生酱的感觉。那不就是那个吗？沙茶。我觉得在亚庇的传统就是早上吃海鲜，吃的会比那个西马那边的油腻一些。啊，对对对，那比如说什么生肉粉那边都属于早餐。但是它这边肉骨茶酱是做晚上的。我们就准备启程了。今天的目标是没有蛀牙。大黄花。从亚庇市中心到基地有将近60公里左右，还是有点远。我们大概要骑行1个半小时左右，下出发，大黄花基地见。我们刚吃完早饭，出发是10点钟，看要开多久到。进山前先把油加满，山里没有加油站了，所以我们还是去昨天那家加满再走。就来到昨天的加油站，在这里加好最后一箱油，12块19。OK， 切。昨天是6块，今天是7块。它现在油价是多少？看不见。那个可以看油价吗？现在我们就沿着这条路一直开，就可以开到了。呜呼！它的路挺好的，我以为是那种山路，就坑坑洼洼的，但是它这是铺好的路，就是很多上下坡跟拐弯。哇哦！哇！特别多 S 弯盘山路，他们还是住这种高脚屋、木屋。它这个路还是比巴厘岛，就是从普卡去乌布，甚至去圣泉寺的那个路会好一些。它主要就是弯特别多，然后上下坡也特别多。路就好好看，漂亮。这天好像要快下雨。上山的前半段路况还是很友好的，双车道，但是弯很多，大货车也很多。我们可以过吗？要等吧，会等到锯树啊。你问下他，他可不可以过 Hello， motor OK。前面的树因为这几天连续的大暴雨倒了，还压倒了旁边的电线杆。哎呦，下雨了！下雨了。没关系，应该还可以撑一下吧。哇！风也很大。太阳雨。要不要穿一点衣啊？主要是这边没地方停啊。哇，这个路都塌了。我们现在骑到半路了，下雨了。骑到2小时的还是下雨。他到底想不想让我们看大黄花？哇，这下雨。骑摩托上山最大的无语就是妆白化，发型白做，脸还是黑的，把雨衣和面罩都戴上，不然分分钟灰头土脸。上山前是仙女，下山后是土狗。我们刚从那一路上山上过来的。这风景好好。对，在热带雨林里。大叫的。啊！你不要把细狗给引过来，那边一路都是狗。我们现在还差25公里，刚才在加油站是10点20左右，然后现在是10点58分，就等于28分。这这边没有网络，非常弱。我们现在在这个位置，在山里，市区在这里，我们已经往山里骑了。它这一路上是没有加油的地方的，都是这种山路。这个雨衣不好用。这是步行雨衣。哇！这个车也在慢慢下，刚那弯是90度。幸好把雨衣穿了，这雨的变大了。这雨的变大了。雨越往山上走，雨越大。哇，都是雾哦。这上来以后，你不觉得那个气温都下降了吗？有啊，下降了。好凉啊！哇，这现在前面路都是雾啊，我们到雾里面去了。哇。嗯。还有一只啊。这让我梦回去巴厘岛的巴图尔火山那段路。差不多哈。啊，但是它那个巴图尔火山那个雾更浓。但是这里没有榴莲卖。云雾缭绕。骑到阿拉善工作站了，海拔是1800米，气温明显降下来，雾也越来越浓。这里是克罗克山脉，沙巴最大的陆地公园，2014年被列为世界生物圈保护区。最好是穿长袖长裤，因为和海边完全是2个季节。
面灯会不亮？有在亮，有在亮，有在亮。我刚才那一小段风是完全看不到，有够夸张的。工地和我们在它下面人看我们人家屏里面，又看不到了。我还没挖过。我们交规是遇到大雾要马上驶离切区。还有10公里，加油！哦，遇到雾里了，哇塞！睇唔到啊！哈，能见度3米、5米。从亚庇一路骑行到大文化基地，要翻越克罗克山脉，海拔会从海边直接拉到差不多2000米，海拔一高，气温就往下掉。每1000米气温就下降6摄氏度，海上的湿润空气也会被山脉抬升，水汽一冷就凝结成了大雾。所以山上这种仙气飘飘的云雾森林是这座山脉的专属特效。哇，这路在何方？哇，这一段路都看不见了，可怕，鸡鸡。完全看不见。还没骑出这个雾区啊！就是正午12点左右啊，1点多的时候啊。对，现在是中午12点多。12点多了是吧？对，所以在雨林里面就是这个天气。谁敢晚上骑车？这晚上骑不了吧，有点恐怖。现在是又有雾又下雨，还凉飕飕的。一直在下雨。我们后面有一辆车，他想超车，但是无奈这边是拐弯，又看不清，他不敢超。就看着前面那车消失在雾里，是吧？有够夸张的。没掉了。对，这一路上都是曼陀罗花。现在一个断线。完全看不到呀！哎，突然没雾掉了。下山了呀！突然间没雾掉，哎，太神奇了，今天。而且气温立马有点升起来了。立马升了。到了！哇，历经千辛万苦，终于到了，就在路边。对呀。就是大文化基地，来福士。我们现在到这个大文化基地了。这个园区呢是早上8点钟开门，开到下午4点钟，但是最迟的入园时间是3点。终于到了，历经千辛万苦。这还有展示从花骨朵到死亡的一个过程照片。我们要租一个他们的鞋子，看那里鞋都有洗，他要登记。这里就是来福士大文化基地了，专门研究和保护大文花的地方。主要看的就是普利斯大花草，婆罗洲特有的品种，也就是石马币上印的那朵。呀，他这个还要登记一下表格。外国游客的门票是15马币，要先登记护照，然后签一份免责声明。向导费是100马币，最多可以带5个人。如果要租雨靴的话是3马币一双。在亚庇呢，有2个地方可以看到大文花，一个是在神山的居民家里，一个就是这里的来福士大文化基地。这个是票，我们刚10点钟开车过来，现在是12点10分。租的胶鞋，因为这几天下雨嘛。哇，它是鞋洗过的，鞋子都湿掉，裤子其实是湿的。我要换一个42。那你跟他换，他会说中文。他这个雨鞋租一双是3块。然后 park 费是1个人15块钱，再加一个向导费100。山上的网络不好，最好付现金。这边是交费的地方，博物馆在我后面。然后我们现在要骑车往下开500米，然后向导在那边等我们。它真正的入口是在这儿。我们向导是哪一个？不知道。这一段路没有工作人员带我们，第一次来有点懵。进门后还要开一段很长的路，看到前面的小亭子没？向导就在那儿。
show the ticket? OK。我以为还要坐车。哇，这个啊！哇，这果然要穿胶鞋。你看这个淤泥，最好是租这个鞋子了。1朵。就1朵呀？今天第几天了？第3天了。哦，第3天。没错，我前天。我们昨天本来就要来的，但是下暴雨，在半路又回去了。因为我们自己骑摩托车过来的。哇，这个有点滑，这边。向导会一些简单中文，基本沟通是没问题的。大王花就在前面的林子里，要走一小段，路是不难走，就是下雨天容易打滑，又有淤泥。现在这个季节是花朵开的季节，还是说1年4季都开？每年这个花也是开的，我们要看天气的。如果天气好，像这样啊，每天都是下雨，很多的开。哦，就是越下雨它越开，就是干旱它不行，它喜欢湿的天气。我们这徒步是大概要持续多久？1个小时吗？不到的。不到的哈，那还挺近的。那我们来之前是不是最好要跟你们咨询一下是否花有开？对，它是这样的。它1个月里会有几天没有花吗？这个花也是每天有的，就是它如果要讲这个花定的不是。我们可以找到它第3天还是第4天才有，主要这样能找得到啊，全靠找，那就很讲究运气了。所以要向导带，对呀，没有可能就自己进来就找不到的。没有向导不能进吧？对，这边没有向导，你们可以进来。现在这样的，我们要用的路，我们做的。哦，自己批的路。一路上，向导还会介绍一些雨林特有的植物。老高。这个是什么树啊？这个我们叫它塞拉雅，它是红木的。望天树，热带雨林里的顶流，能长很高，是雨林里的招牌。向导说，这片保护区里有很多濒危物种，尤其是大王花，他们每天都要进雨林里去找花，记录开花情况，保护起来。很多人以为大王花只有马来西亚有，是马来西亚专属的嘛？其实不是的，在东南亚，也就是泰国南部，还有菲律宾、印尼都有大王花的品种，而且世界上大王花的种类有42种那么多。然后在沙巴亚庇呢，它是最容易，也是最商业化，可以看到大王花的地方。哇，那路有点难走。这个要小心，它的底下的树根。它那花黑掉会不会臭？不错的，我们的品种的话不错的。你们这个花的名字叫什么？这叫太子。哦，来福士 Rafflesia praseoda。哇，这个泥呀、这个泥还好吧？我今天下大雨。哎呀，我觉得这个过程还是挺好玩的，有一种探险的感觉啊。这个是什么？毛毛虫。毛毛虫。我以为是那个蚂蟥呢。我帮你。哇，真的好怕滑倒。哦，这要小心。到了。哦，在这儿，在这儿，要小心，不然滑倒，还一屁股坐下去。这个我们保护它，因为各虫子会刺的。啊，好可爱啊！它就长这么大。长这么大的，最大的这边是60厘米。60厘米，那这个那很大。那这个只有40了。这个呢，就是死马壁上那个大王花了。这个大王花呢，因为我之前在电视剧跟动漫里面都是那种非常可怕的，好像是食人花的原型的那个，但是这个朵花看起来非常可爱，非常秀气。我肉眼看呢，它是厚厚的肉嘟嘟的感觉，然后上面那个白色的斑点呢，它是有凸起的，特别像那个旺旺雪饼撒的糖霜。不敢摸吧？摸，轻轻摸。哎呀，好像木耳。它这花有另外一个名字叫丝花，是因为会散发那个腐烂的味道，为了吸引苍蝇来授粉嘛。然后里面这个花蕊呢，它就有点像我们按摩那个梳子，一齿一齿的梳子，然后闻一下它也没味道。亲自鉴定没有味道，一点味道都没有。这有点太可爱了吧，太犯规了。这可以人工种吗？不可以。要不你在家里。哎呀，
它下面特别像蘑菇，好像外星生物一样。大王花呢，它是没有根的，它是寄生在这个藤蔓上的。寄生花是吸这个藤蔓的养分。如果这个花要开的时候是要等9到10个月。哦，你的意思说它从花苞到开花要等9到10个月，然后一生就开一次。哦，而且它这个花是有分公母的。那如果是它要繁殖，还得遇到雌花的话，还要很讲究机缘。如果在7天没有遇到的话，那它这一生就 game over 了。没有叶，没有树根。有叶，但是没有树根的，这个。有叶子吗？这个是大王花的叶子啊！我也没想到耶。看不出来。看不出来，真的看不出来。我以为它是没有叶子的。有叶子。那书上不是说都没叶子的吗？这可能是藤蔓上的叶子，对，然后它长在这附近。哦，应该是这样。它摸上去也是肉肉的，就这么大，就我小手臂这么长。再长一点。对，一个皮皮虾估计就有这么大。我很怕它滑下去了。这个损坏要赔多少钱啊5万元。哦，5万马币啊！要盖好来，不然会被小动物吃掉。那我们今天来好幸运啊，只有我们2个人。你们平时你们园区的话，会不会很多游客啊？对，很多游客的，但是现在很少哎。哦，淡季哈，我们要原路返回，这算一个小小的徒步，觉得体力是可以的，因为他们的路程没有说很远。这就是我们刚才来时的路。花苞要开了。哎呀，好可爱呀！哦，这很好玩。哇，有点太可爱了吧？像什么？像漫画版的高丽菜，然后橙红的。这个算第几天呢？这个还有5天还是6天的？你看外面皮还黑黑的，叶子。叶子。哦，这个就是叶子。对，它的叶子要包它。哦，那其实就相当于花萼。太可爱了。热人哈，来到森林里看到这东西。对啊。1个月的花苞，这个你们不要保护起来吗？不要的。会不会被人一脚踢掉？对。原来小时候长这样。松鼠，是不是这个松鼠会吃大王花？对，又吃大王花又吃榴莲的，它生活好滋润。它这个花呢是以来福士命名的，斯坦福来福士。它之前是新加坡的开埠祖师爷，新加坡还是小渔村的时候，他就是去进行了一个规划，才会有现在的新加坡雏形。大林子哦。大林子啊，这有几年啊？这个45年。45年。哇，黑黢黢的，好补啊，都黑黑的了，硬硬的。这么小朵的。刚刚出来的这个灵芝。哦，这么可爱。会长大的，这辈子是有灵芝。雨林的竞争也是很激烈的，因为很多树是需要光合作用的嘛，它们就要拼命的往上长，获得阳光，所以就越长越高。像大王花的话，靠寄生向上躺平了。哎，我觉得这个行程蛮值的，主要是我们骑摩托车来，本来一路上就是摩托车探险旅行的。尤其是过那个雾，然后到这个大王花基地，但我不知道他们包车来是不是跟我们一样的心情。来这个大王花基地呢，有3种方式，一个是就像我们骑摩托车，我们摩托车1天是50马币，还有一个是包车。包车的话就是去旅行社包了，那就有砍价的空间。还有一个1日游，那是半日游，110令吉。半日游是110哈，然后还可以打 Grab， 我看到小某书上面有打 Grab， 是包4个小时的车，好像是150马币左右啊。还有这个也是吗？也是，这个是枯萎的哦，这个也是可以摸的。这是枯萎的，黑不溜秋的，现在摸起来更像干掉的木耳了。对，它就是喜阴，它不喜阳光。对，如果阳光越烈，它就是开得越快凋败的。这旁边真的很像那个紫甘蓝，旧的上面又长了新的。这个是外圈是已经开完的，然后它中间又长了一个，那就说明它授粉成功了，尤其是个母花苞，母的，哇，硬硬的。这个小小的像栗子，哦，你可以拿起来吗？这个是蚂蚁吃完了，5个月还是6个月？哦，它就被吃完了。对呀。哎呀，蚂蚁真坏。哇，它这样摸起来更像那个甘蓝菜了。哦，非常像。这个圆圆的，就它开完以后，它会在这个应接。那这里也许以后如果没人走的话，也会长。对，也会长。这能动哎，不会也是坏掉了吧？坏掉了。
哇，那其实你这里好多，你看这一个洞、2个洞，都是这条藤蔓上寄生了好多。它这2个挤太近了，它最终会有一个会先枯萎掉。对，它像这样。我觉得它其实有点像菌菇类的感觉。谢谢你啊，拜拜。哇，今天这个旅行我觉得很满意 ，perfect。毕竟书上看的大王花跟实际上看大王花冲击感是不一样的，就那种很强烈的那种虚虚实实，很像在别人的电视剧里面，但是其实又是自己身临其境看到的。得猪胶鞋，裤子上也都是泥巴了，不能穿白裤子来，就算穿了雨鞋，裤子也是脏脏的，脏脏包。现在开始暴雨了，哦，幸好我们看完了，是上来以后下暴雨的，但是在森林里下暴雨我会崩溃。这雨是暴雨，要下多久回不了家？主要是为什么？我自己淋雨没问题 ，Pocket 不能淋雨。它应该是这里可以看到的灵芝，然后这个是花苞，这个是什么？水晶吗？它还卖土鸡蛋，8马币。这个是婆罗洲特有的萤火虫，盒子里的是母虫，它的一生会保持幼虫形态，不会羽化。而公的虫子它有翅膀，会发光。这是大王花的博物馆，哦，这个要脱鞋的，拖鞋。基地里有一个小博物馆，可以免费参观。里面能看到大王花各个时期的形态模型，还有保护区的海拔模型。大王花的世界分布图也挂在墙上，旁边还展示了当地土著的生活方式和传统乐器，还是挺有意义的。我们刚刚看到的大王花是这个品种，区里的动物，马来熊、三贝尔。我们开到坦布南那边来加油。从山上下来也开了将近10几分钟，不止啊。直线说是11公里还是12公里，但其实开了很久。95的油加满，花了7马币。这个机器上怎么看当天的油价呢？我们刚还路过这个店，看到还挺大的，里面挺多人吃的。从亚庇到淡文安这一路，路过了许多烤猪店，一家接一家。我就在想，这该不会是当地的特色美食吧？现在来的这家餐厅很大，食客好像都是本地人。我们是误打误撞，开到坦布南那边加油吧，这叫坦布南还是叫淡文安？淡文安。淡文安那边加油，然后就看到这边有一家卖小猪猪。其实我们一路过来，它都有卖猪的那个店。据说在神山这附近嘛，应该这是神山同样的方向吧？哦，就这个方向是特别多野猪肉。我刚才问他说这个是不是野猪肉，他说是。没点的话用其他的。哇，你点的是什么？不知道。点的是柠檬茶，红红的，更像金桔茶，有点甜。这桃树点的，我感觉又是仙草蜜，有荔枝哎，不会是荔枝梗吧？哎，你这好好喝啊！这什么？荔枝梗。神级饮料。这个比昨天生肉面的荔枝梗还好喝，荔枝味非常浓，因为昨天那个是奶茶。这是桃叔点的，然后这个是我的，哇，我的好好看啊！哎，真的是野猪肉，这个味道都是不一样，烧烧的。烧烧。野猪肉才有烧烧的味道。等。哇！哇哇哇！哇哇哇！哇哇哇！我已经有点迫不及待了。给你一个，送我一个。我所以说我感觉这一顿是我来沙巴的。哦，这是桃叔点的。它这个猪肉非常的。就是硬实、梗啾啾的，就是在走地猪，你就知道这个猪生前是拼命在运动的，不是软趴趴肉。好吃啊！还有我这个，我尝一下你的，你的没我的好吃。我这个是炭烤的，偏甜，你那个是炒的，很辣。它的肉是有先油炸过的，然后再来烤。这口饭，就这皮。有点咬不动，有带烟熏的味道，整体是好吃的。哇，这家要定位一下，这什么神仙店铺？我要定一下，就这家店，误打误撞来了这家店，所以这家店是印尼风格。你看它上面卖的那些猪皮呀、还有猪的肉制品啊、肉松，非常像我们在巴厘岛吃烤猪肉的时候那种风格。所以他们土著是会吃猪肉的。土著本来就吃猪肉。因为这边不像是华人店，这边也不是马来人聚集的地方，
是土著是不是？因为我一路上来其实都有看到这种烤猪店。教堂时代的。超好吃，可以挑出一块大的。好吃，好吃。你那份就是有炒的，有洋葱味，有辣，对，你这会辣，辣椒很辣，非常辣。就他们小辣椒，你吃啊，很辣。就菜市场那种小辣椒，你们菜市场看那小辣椒超级辣。救命！很辣啊。现在还剩一半了，但是都还是很辣。但还好你说了一句，哎，这边怎么有个店铺？你就看这边有一只小猪猪，对，你说这边怎么有一只小猪猪？我就转边看一看。超好吃，超好吃，超好吃。今天非常 lucky， 就是看大王花，全程没有下雨，刚刚回到基地，倾盆大雨。虽然我看到小红书上面很多人说避雷看大王花嘛，那我个人体验下来，我觉得是非常值得的。完美，但是这个每个人喜好不同，因为你是真的很喜因为欢，我非常喜欢大王花。你很喜欢，所以你觉得很满足。我们这一顿呢，一共吃了39.5令吉，是不是？对还可以吧，这个价格。 ，60几块钱人民币吃到这么好的猪肉，比肉骨茶的要划算多了，而且肉还挺多的。他这家店很多是开车过来吃的，应该是去哪里玩，然后路过就来吃这边吃。吃完饭，我们要原路返回亚庇市区，还是要经过那片云雾森林。每上升一圈山路，就感觉进入了修仙大门。这才是真正进入结界啊！就什么都看不到。慢点开。我们现在在热带雨林里面，而且这气温很低，好冷啊！对啊，下面30几度呢。这比早上来更可怕耶！对啊，好可怕。带你们进入结界，这突然变得好大好大，小暴雨了。就这样，冒雨在大雾中骑了快2个小时，终于下山了。休息一下。你终于下山了。终于下山，上山来好好的，下山就变成跟鬼一样了。在山上很可怕。那雨哦，瓢泼大雨又是雾，看又看不见，全身是哦，比衣都没办好的那种全身是。我也是，裤子都湿的，这什么鬼啊？我先看一下这个，你看我鞋子里都是水，我已经开了2艘小船了，以后还不要好狼狈啊，还不要摩旅。挺好玩的其实。其实上面好冷啊，上面起码只有20度，怎么20度？有没10度都不知道。好冷啊！我们是从海拔2000多啊，骑到这下面，海拔只有100多米的地方。我觉得如果是摩旅的话，一定要带那种前面挡住的雨衣，可以防风又可以保暖。这个真的是没办法，我全身湿，挺好玩的。今天晚上我们到发记来吃鱼杂，好神奇，竟然还有鱼杂、猪杂、牛杂、鱼杂。亚庇是要把所有的杂给吃了吗？这是他们的总店，在机场附近。明星，我要看到阿牛了。阿牛看起来是很爱吃东西的人。他这怎么点啊？不知道，问他要怎么点。这是发记的菜单，先选汤底，再选粉面，然后再选配料。这个是冬阴功的，先喝一口汤。哇，这香茅味好重哦，而且好辣，就是非常浓的冬阴功。我这是非常浓的番茄味。Let me try， 来，豪叔他点的是番茄的最基础的，我觉得冬阴功的要比番茄的要大好多哦。里面有炸鱼块，这种细米线。招牌番茄米粉里有炸鱼肉、鱼丸、鱼滑、腐皮，但是没有特色的鱼皮、鱼唇那些。它的汤比我清，是番茄清汤。哇，会不会酸？这就是用番茄硬熬出来的那种，感觉是。但是我觉得这个味道很棒哎，很正宗的番茄酸，
不是番茄酱的那种酸，是番茄酸，尾巴还带了一点番茄的甜味。然后点了一个什么西斯朗奶茶，哎呦，到卫生了，就感觉就像酸色奶茶。这个应该是椰糖，上面是奶茶。这个鱼杂应该是算沙巴特有的菜系吧？应该是这家发明的。这个不知道是什么部位，有点像豆腐皮的感觉。哎，它里面有圆吞哎，这个是什么？鱼唇、鱼蛋、鱼鳔，我都不认识哪个是哪个了。鱼唇是鱼的嘴巴吗？这么大一个？鱼鳔是那个鱼泡啊。我怎么觉得像鱼皮啊？我觉得这个像鱼皮。豪叔说是鱼唇。吃起来就是鱼皮，胶质感非常。这是鱼嘴巴一圈。鱼嘴巴一圈。应该是吧。它可以撕起来这么完整的皮。你把手机给我。它就有点像那个猪皮冻。这个是鱼鳔，我认识，剪开来的。鱼鳔就是鱼泡吧？那可以被理解是花椒。当然是可以了。还有鱼泡的口感也是胶质感的，但是它更偏，有点像豆腐皮的韧劲，没有腥味。哎，我这一碗鱼唇跟鱼鳔的，它就没有你那里面的炸的鱼肉，从豪叔那边薅来的炸鱼肉。是吧？它是先油炸过的，然后它在浸泡汤里竟然也不会软掉，也不会烂掉了。很紧实啊。好吃吧？这个肉是一丝一丝的。其实我真的都不认得它什么是什么。干嘛要认？这个应该是鱼滑啊，就你说的鱼饼，也是炸过的。它这个吃到嘴里就是黏黏滑滑的，然后咬起来是有胶质感的。这个就是很像华人的饮食文化了，因为华人都认为这种鱼皮啊、鱼泡啊有美容养颜的功效，就是这种胶质感满满的。刚才查了一下，鱼唇呢，它不是鱼的嘴巴，它是鲨鱼的皮。简单来说，就鲨鱼的皮。你刚跟我说是鱼脸的那个皮，你知道我想到什么鱼吗？剥皮鱼。我这里面还有个鹌鹑蛋嘞，不是哦，这是蛋吗？鱼丸啊，规则那样子蛋。哦，鱼丸。我觉得这碗太多了，我都吃不掉。这种粉，它这个粉吸满了汤汁，但这个粉要快点吃，我感觉就有一种越吃越多的感觉。可是它这有两种豆腐皮，一种是这样子的豆腐皮，然后一种是腐竹。这个用料挺扎实。我觉得这个腐皮有一种味道，我不喜欢吃。你觉得这家如何？这老板煮冻羊有一手。但是它还是比泰国的冬阴功加了更多一点点的奶。那很好喝。而且它很辣。我以为鱼杂会有鱼的内脏，其实没有。鱼内脏怎么吃啊？哇，这有点可怕，鱼内脏。那就是全鱼燕嘛。那可能这个汤也有加鱼骨来熬吧。不知道。这个奶茶很一般。不好喝。它的奶味不够重。今晚这顿一共是15马币。后面几天我们也去了几次海边的法籍分店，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感觉比总店更好吃，不过价格也贵一点点。觉得今天的行程还是很perfect的，而且也完成了我好几年的梦想，看到大文化。那这期视频就到此结束了。喜欢这期视频的小伙伴呢，记得帮我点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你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真的，我这丢三落四的，今天充电宝也没带。然后昨天又把妈给扔到洗衣机去洗了。然后今天起步之前，雨衣又没带。一天到晚浑浑噩噩的。这个是什么？鱼啊！这不会是鱼茶吧？没有鱼。辣椒，我不知道是啥。对，我为了看这个花，我起码来了2趟，第一趟是跑空的。这个大王花基地是以前是没有的，对不对？我以前在神山那边是跑空的。